刚才说的那些话题，我想起一个例子。我呀，79年，整40年前，我写过一篇小说叫《夜的眼》。这《夜的眼》翻译出去的时候，从英国、从美国、从俄国都有人打岳阳电话来，或者托人来问我，你夜的眼这个眼呢，究竟是单数还是多数？因为你说爱就是单数，也不你不想强调单数，它也是单数。你说爱死就肯定是负数，两只眼，你不没有选择的余地。哎，可是我这个里头写的夜的眼的什么？第一是作者的眼。第二是主人公的眼，主人公的眼肯定是 S， 因为他不是这个独眼龙，是不是？哎，作者的眼呢，我就不知道。我作为一个文学家的眼，不是真正睁着两只眼在那儿看，而只是我的一个角度。另外这里头呢，我写了一个电灯泡，就是到了一个这个黑乎乎的一个工地。那有一个电灯泡，而且这个主人公啊，一脚啊踩到那个沙，就是挖沙子的那个坑里头去了，而受了点小伤。那绝对就是单一个一只眼，不能是两只眼。还有呢，是我把夜拟人化，夜的眼，就是这个 eye of night， 它不是。根本就不是任何一个人的眼，一个存在的眼，它复数。可是我，你只要搞成英文，这个问题就解决不了。哎，您还说过一个一带一路英语的这个翻译，一带一路它也是这样啊，不是？那这一类的问题就多了。一带一路不能，绝对不能加一。你要是one belt one road， 那坏了。为什么呢？为什么呢？因为那个就是唯一。英国这个英语里的这一是唯一，你就等于，所以只能是 Belt and Road。然后呢，还有一个，同一个世界，同一个梦想，到了英文呢用不着同，你说一个世界一个梦想就同一个，没第二个。所以它就是 One word, one dream、嗯。用不着说 the same one， 哪这废话one 还能不 same 吗？是不是？他从逻辑学上说，一就是一，一就不是二。对啊，是不是？可是我们这个很难说是一个同一个。那您那个眼后来怎么翻译了呢？后来我说你们就别再加 s 了，一加 s 我从我个人来说就更受不了了，是这样。夜的俩眼儿，你说这夜夜。哎，王蒙老师，我一直想问您一个问题：您现在写文章、写书是自己手写还是电脑？都是电脑。您现在也都电脑写？我已经20多年了，没有手稿。你看，没有手稿。所以我现在也在想，你比如说哈。这个以前，我现在去上海看巴金纪念馆，看什么馆，大家还能看到当年的手稿。其实你被感动的也是，比如说他涂抹的那些地方，你能感觉到他的内心的一些波动。我在想未来是没有未来怎么办？没有手稿了，全那比如说建一个纪念馆，我还在想，比如说我是一个大作家，我捐出什么？我捐出我的打字机。您现在要还拿笔写写，那可都是钱呐。对吗？别那么俗气，还纪念。对他，哎，您说过，您看，我说出个价，您出个价，出个价。那您会不会觉得遗憾呀？就是、是，这个我算了一下啊，我是从1991年这么早就全部用电脑化了，只有在写新诗的时候，经常不用电脑。我也不知道什么原因，但是我可以这么说，连写旧体诗我也都是用电脑，而因为电脑带来的好处太多了，可以随时改。哎呦，那简直，要没有电脑的话，我绝对不会有这么多的作品呢、啊。这个，你若说50本，没有电脑顶多20本，我跟你说。2000万字了。像我不是大作家，您还真是青春万岁。他使用啊，你使用着绝对方便。所以我们你不管有多少遗憾，但是就是保持这种多样性，我觉得最好。那您觉得现在这网上出现了很多对网络文，那这些东西它到底是会成为汉语的一个组成部分了，还是我们应该那就不一样了？那就不一样了，有的就这会热闹一阵就没了，是不是？有的意义就非常小，
有的就说不定慢慢的就被吸收了，因为有很多词儿都是这样，过去是没有的呀，是吧？你比如说把这个旅行的朋友写成驴友，这个意义很小，这就是因为它这是同音而已，跟驴关系也非常大，像驴一样这个走路。但你说给力，这个我觉得还可以，这个话有一些呢，其实并不是网络造成的。它是港台的一些词儿，我们叫电子计算机，对，是台湾叫电脑，对。但是现在大家都接受的电脑的词儿，更能这个全面的表现这个它的功能。哎，但是呢，我们国家也有些科学家认为电子计算机完全正确，一切功能它都是用计算的方法，都数字化、数据化，所谓 digital。它然后才出现了那些其他的功能，哎，可是我们用的是电脑，所以这个都不一样。语言是肯定是开放的，你像英语现在也不断开放，吸收了大量中文词，比如说大妈，现在已经被收到这个英文词典里去了。哎，但是大可兄，你是我最近是听见你对这个小学语文老师有一些批评。哎，不是说这个小学语文老师，而且就是现在这个小学对于这个教学语文教学出现了一些问题。这个老师上课，今天春天啊，三四月份，小朋友们请看窗外，你们看到了什么？啊，小朋友，哎，这个看到了这个柳枝上面长出了树芽，是吧？看到了蓝天白云，看到了高楼大厦，什么都有。老师说错。标准答案是，我看到了春天。好像是看到春天是比较有诗意，概括性，概括性比较好。但你不能说小朋友看到的是错的，就是这我还真的不知道现在什么样子。不，你要跟他抬杠的话，我不看我也有春天。都没法跟他抬杠，老师干嘛非得往窗户外可抬杠？就是我窗户里都算冬天。要叫我说，我在老师的脸上看到了春天。因为中国的很多汉字是农业时代的那个表征，所以他去通过这个方式去认知那个时代的东西的。它特别方便。我朱老师说到这儿，我有话说了啊。我这是这个，我知道温涛也想问我的意见，因为我的身份不仅仅是一个这个杂志里面记者的身份，你更关心的是作为一个母亲。对，哎，我觉得我很矛盾，就是一方面呢，确实是电脑很方便了，但是呢，我就觉得就是他对汉字的掌握大大的衰减了，就是因为他不写了，现在老是所有作业在电脑上。我也一直跟他说，我说你不要用电脑写的，你先打草稿。但是不习惯，孩子就他等于是天生的就是在这个时代里，所以他任何作业都是打电脑。电脑他在不会写这个字的时候，他会拼音。他比如说写一个很简单或者是一个稍微复杂的一个词，他就要用拼音来，他就知道啊，我只是挑就行了。离开了电脑，你让他把这个字写下来，他不会写。我现在发现很大一个问题，然后这是一个矛盾。第二个矛盾呢，就像朱老师说的，这个字本来含有很丰富的意义，但是我觉得现在很多简化字没了，很多老师他不会给你讲，他就是给你讲这个字就是怎么写的。对，所以反倒是有时候我说这个字你怎么不会写呢？这个什么代表了什么意思？这是因为比如说它代表了这个偏旁是代表了一个意义，所以它这个字为什么是要这样结构的？它好像哦，是这样的，从来不知道。我觉得这个可能就是等于是教育有一个门槛了。我有的时候有点悲观，就是说，因为看到咱们就在说这个历史车轮滚滚向前呐，它由不得天地不仁呐，由不得你觉得好或者是坏。我反正是眼瞅着一代比一代的孩子不认字儿了。这个、更甭说书法了，写字更别说写字。对吧？咱们不要说这个好坏，那么我就很容易认为，这未来是不是一步步，特别是现在啊。影像时代了，对，其实我们在这个智人的时候，早期的时候，我们也就是这么说嘛，面对面的讲才能明白意思。后来呢，我们发明了一个文字，但是现在因为这个视频科技的这个太发达了，你像你想未来世界，完全跟那个 VR 似的，如闻其声，如见其人，我们还写什么呀？有话就当面说，是，这千万里之外可沟通。那么你说这个？你包括甚至说实在的，我现在在手机上啊，
我还是坚持那个写的。现在我们组里的年轻人就是说啊，你这个写的都是老年人，哎，我也是一笔一画都是老年人。我说我这写的难道比你们打拼音还慢吗？真比他们慢，他们打拼音打得比我快，而且他又自动的字符跳出来了。可是我还是愿意坚持写，因为这是我仅有的还知道一个字儿怎么写的方式。但是尽管这样，我就觉得是这个全民性的，包括我在内，提笔忘字儿。嗯，其实你别说孩子，你自个儿你发现没有？因为用的少了，用的少了。但是我们回想一下，当年为什么会出现汉字？其实就是那个商王，他占卜的，他是用乌龟来占。乌龟呢，这个上面揪了很多坑，对吧？然后呢，拿火去烧，烧上面产生了纹路。商王他自己，他就是巫师。他就是大祭司，去解读去。他是政教合一的，啊，明天这场战争他能不能胜利，就看他了。啊，完了以后呢，他要当时这个叫卜辞，先要把它写下来。如果用接神的方法很不方便，他必须直接就刻在这个龟甲上。等到后来应验还是没有应验，放到这边再把它刻下来，其实是为了。占卜所需要，也就是说人跟神的沟通，那就变成人跟人沟通的工具了。对啊，所以王蒙老师，您帮我们看看未来。我是说呀，哎，你说的这个呢，我的体会很多，因为任何一种科学技术啊，它都能代替人的一部分劳动，但是代替这部分人的劳动的结果，一个是使人舒服了，一个人使人退化了。有了各种先进的交通工具呢，所以现在真正跑得快的都是非洲的那个交通特别不方便的地方。肯尼亚，他能跑出长跑选手跑。比如说他那个跑马拉松的有一个运动员，他是每天早晨要跑一个半小时才能到学校，才能上学。下课以后必须跑一个半小时，天黑以前才能到家，要不然他。都冬天的时候他看不见路了呀。嗯，你这个电脑人工智能发达了，这人的有一部分智能不仅仅是书法写字退化，认字它会退化，它会偷懒儿，还有一些东西，比如说波纹墙记，你现在谁波纹墙记你也比不过一个手机，是吧？你也有一个好手机，操作的又好，比什么波纹墙记都强。所以就讲钱钟书先生到今天都不算大学问家，我们一查就比他是啊，就说钱钟书当年是波纹墙记嘛。他一查就查出来了。嗯，我想这些东西都会退化，但是我感觉到这个最危险的是什么呢？就是因为这个懂这个人工智能技术的呢，是以少部分科技人员，专家，这部分完了以后，他给为人民服务，所以就是为什么呢？因为它必须操作越方便越好。你不管多复杂的程序，叭叭叭，三个键，了不得了。将来更好了以后呢，也可能这三个键又过几天就变成一个键了。而所以它这样的做的结果是肯定会付出代价的。但是你想拦住这个科技的发展，拦住这科技对人的某些。劳动包括智能活动的这个取代，你也是拦不住的，是不是这样的话就悲观了呢？他就总还会有一部分人坚持，书法就最明显。你要说书法，这跟旧社会没法比啊。旧社会，因为我都看过呀，我的父母姨妈，他们随手求职的时候，先自己先写一个简历。关键就在于您这简历的字儿写的能不能入人家的眼睛法眼，你拿过去以后，人一看字儿好，底下就还在看你的内容。如果你那字儿写的不好，连看都不看，它跟现在的情况就不一样。对，可是比较起来，中国大陆对书法的热潮始终没退。哎，也很。比如说以窦文涛先生为代表，他可以为了看这个不远万里是吧，看这个颜真卿的这个展览呢，他不惜付出代价，付出时间，
而且付出眼泪，付出眼泪，付出情感，付出细胞，他都干、哎。这个对我有很现实的好处。对，我还不是个多公益的人，我是很自私的人。就是我就发现呢，这个我跟人家那些修养很高的还真不一样。我是觉得中国的这个书法里啊，有太多的好处，你知道吗？他发明了一种艺术，这个东西啊，比如说这个人呢、啊、拿的这个毛笔啊，你有浓淡的考虑，你有结构的考虑，哎，你长短、疏密，对，它其实是一种训练你，比如说你当一个领导，这个事情什么轻什么重，对，左边重了，右边得补充，哎。他培养你的这个，甚至于大局观是吧、对，甚至于我更进一步，我说我这就属于写字没法写，不能动笔的。但是呢，我有时候甚至于是这样，就是说，你如果真的审美了，你领略到的它的美啊，它能补充你的性格的不足，性格的不足，知识的不足，对了，补充。比方说，我举个例子来讲，我有一阵儿可能就觉得最近这个做人呐、啊，少一份潇洒风流。我希望自己能不能够有点风流，我就看王羲之的这个字，王羲之的这个字，这个名士风流，你看进去了之后啊，你第二天做人就有点这么出来的，你知道吧？然后呢，你比如说，你就像我最近又觉得呢，我做人呢有点紧，考虑这个问题太细致，太这个可丁可卯了，有点给拘住了。我就看什么呢？中国有一个石刻最有名的书法叫《石门颂》。对，《石门颂》虽然是隶书，但是啊，那个其中那种宽缓，或者说那种这个叫疏秀啊，就是这个由于规矩内外的那种，哎，看完了之后，第二天我跟人谈事儿，马上就觉得这个无所谓，挥斥方遒是吧？无所谓，对，就是说可以这样，也可以那样，风轻云淡。你说这些？他养我的这个性格上的不足，哎，我在里边能得到，哎，我就觉得这样的一种艺术，你要是能在这里边得到好处，这是一种财富，但是对不对？对你来讲是财富，我就觉得啊，最美好的东西往往是给少数人准备的。这个话，精英主义，这是不是真的？你千万不要去苛求让所有人都跟你一样去欣赏对他们，这也是做不到的。我们讲回到现实，我们希望，当然希望所有人都能跟我一样，都能欣赏他，但实际上你做不到。哎，您这样说，我给你一个挺逗的一个角度啊。有一位这个书画研究的这个很有名的学者叫白谦慎，这白谦慎先生啊很有意思，他说呀，在这个神州大地上啊。处处有书写，他注意到，我可以给你看几张图片。哎，你看啊，白谦慎先生说，有一次他去上海，本来是看晋唐宋元的书法展，对吧？结果他看见路边呢写着“公共厕所”这么几个字，他就专门拍下来。他说：“你看，尤其是这个‘在’，对吧？这里边啊，他这个因为拿着油漆的这个笔啊，他开头有这个逆风啊，然后就出现了这个飞白。”然后呢，他说这个在字里边啊，有点这个行书的意趣，对，就是说也可能这个写字的人根本就没想着什么，在弄堂。你像这个娟娟发屋，他说有一次他看见，哦，后来他仔细放大看呢，你看这个娟的这一笔啊，这个横竖勾，对，有点魏碑的这个意趣，哎，甚至是什么地方还有点。隶书，他平常在这个生活当中啊，就发现实际上，你看中国人，你只要写个牌子，写个什么，你这个有意无意之间呢，你想不想写的？至少不想愿意他写的太乱太坏呀、啊。写的难看。那对呀、啊，对吧？不愿意让人家笑话。我这个换一个角度讲，就是中国人喜欢到任何地方提写，通过提写。找到自己的存在感，我觉得通过你在家里面也是这样，对，家里面提写一个对联，这个堂匾，弄个什么什么堂，是吧？他都要给他命名，然后通过提写来完成这个命名，来获得一种力量，一种吉祥，从文字里获得力量。您这说明还没摆脱天雨素鬼夜哭的阶段，相信文字是有一种魔力的，这就是中国传统。这个。
讲到就是写这个书的这个白千慎老师，我也是前一段看了他出过好几年前出过一本书，他里面就是晚明的时候不是有一个大书法家叫傅山嘛，叫什么宁拙勿巧啊，宁丑勿媚，然后宁怎么样不怎么样，所以他那个字就反，当时他就觉得太圆滑了，所以我就要写的特别拙的那种感觉。然后但是他讲到这个傅山有一个思想转变，傅山早年的时候是特别喜欢赵孟頫的字，他就觉得很俊秀很飘逸，但呢他后来他的境况发生了变化，因为这个明末然后这个清人就这个异族来了嘛，他就有一个移民的心态，他再来看这个赵孟頫，因为赵孟頫大家知道什么大节有亏嘛，你是宋朝的这个贵族嘛，你还要去服侍这个元代的皇帝，他越看越难看，所以他就把这些什么清华呀媚呀什么，他觉得赵孟頫的字就典型的代表这个，他反过来他就把谁的字看得特别高，就是颜真卿，因为寄托了他太多的这种家国情怀。您讲这个啊，这就属于这个王蒙老师有个这个观点就有意思，就是中国文化里头有一个意思，教化什么？就是这个叫做什么呢？道德情感化。哎，就是我们很多时候啊，不能就艺术谈艺术是吧？哎，你比如说颜真卿的字儿好，因为他是个忠臣。对。哎，说赵孟頫呢字儿有媚气，其实我觉得人赵孟頫也是大宗师。但是呢，我们就说哎，这个字啊，就觉得因为他是个二臣，对吧？就是不是这个东西很难说。他你看这个很多奸臣字写的特别好，问题他又靠谱，他沾边儿。怎么沾边儿？您相信字如其人？不是。字不见得绝对的如，但是呢它有某些某个方面，你不要把它呀100%化，你比如说30%它总能表现出来，比如说你看毛泽东的字在这个近现代上绝对它有一好，那么它的特点除了毛泽东不会是别人的，它的那我要看我在武汉看过毛主席在这个师范毕业的时候作为毕业作业写的楷书离叟，证明他有极其端正的，就跟小楷对，就跟那个临摹的一模一样，那个写的整整齐齐，但是后来他写字他就是越突出越好，越突破越好。我这就完全说点外行话了，因为我这个书法我是不及格的，比如说我看过的人的好的字，赵朴初的字好啊，哎，邓拓的字好，可是中国当时认为这个老翰林是翰林吧，字写得好的是那个沈尹默。哦，沈尹默。可是你拿沈尹默的字，你一看，这是一个文人的字。可是赵朴初和邓拓，他显得很丰满，他也都属于漂亮型的，他可不是丑型的，他也不是怪异的，也不是怪诞的。哎，可是他们，你觉得他们的生活，他这个内心世界，他的人生经历非常丰富，他是各多方面的。邓拓、赵朴初特点在这儿。那鲁迅的字儿呢？哎，鲁迅的字儿，你怎么看？怎么，他就是他有棱有角，是吧？他的棱角大，而且他就是和众人有点对着干的那个劲儿，就和这个。这个叫反潮流精神呢，干什么的？他反正老要逆茬儿，他就给你呛着来，但是他是功夫很深，而且他对这个就所谓的国学，他的功夫他深得透了这个事儿，其他那些字写的也都不错，你说矛盾的字什么都挺好，可是他远远不如鲁迅的字呢，给你留下个性的印象，但是从总体来说，你不是说从特别个人来说。总体来说，中国字它跟中国文化关系太深了，它还是给你一个君子的感觉，给你一个优雅的感觉，起码给你一个专心的感觉。所以有一阵儿文化部啊，就我在文化部上班的时候，文化部有那么一批追求文化的人呢，就是到了夏天中午午睡时间，虽然时间很短，有1个小时左右，
就是没有地方睡吧，人家趴在桌子上或者哪儿糗着的，他们不，他写字。嗯，他说写字是气功，哎，写字可以代替睡眠。他练习专心。你练字？他绝对，我没有练字，但我能体会到，你那么写，他肯定气功，他就是太极拳。是，这里边的轻重，对呀，缓急，他的节奏，对吧？跟跳舞一样嘛，对，全是要拿捏这种音乐感内在的这种东西。我说呀，我就听您的这精神，赶紧练字。哎，练字就出不了五年书法家。对，而且就是还有一种啊，就是这个字啊，格外的它带来的一种对中文的理解。我记得中国禅宗里有一句很著名的话呀，哎，很能点出对我们对真理啊，就比如说你看禅宗里讲啊，就叫说似一物即不重，就你看到了没有，你说字如其人吧，好，对了，马上就不如其人了。我给你举出例子，马上就不如了。但是我要说字不如其人嘛，你听刚才他说，马上更举，马上给你举出例子，他就是如其人。对，我回答你，真理具有这个漂移，对，具有这个漂移性。你说这个字，我刚才就讲了，这个蔡襄的亲戚蔡京，南宋大奸臣。对，一手好字，秦桧的字都不错，秦桧字也很好啊，我都没见过呀。对，哎呀，真好。听说有一个传说，就说甚至所谓的宋体字，严嵩的字跟他有关系，严嵩字也好，严嵩的字、也好，很有意思，很奇怪。甚至于啊，就有些地方，您比如讲啊，就好比说，李后主写的一个词哈、啊，就是这个，我无限江山，别时容易见时难，然后流水落花春去也，天上人。人间，我就是说这个天上人间，我查了一下，有的解释呢是说一个天上一个人间，有的解释是说，哎呀，它是在很远很远的故国等等。但是我觉得啊，其实也都不必非要对定型在某一个解释。个人它这个中文用到了极处啊，失误它就是那么个感觉，天上人间，你说它是什么意思吧？天上人间就是既有这个人间的种种的。这个感触，又有天上的够不着、摸不住、拿不稳的那种感触，既是切实的，对，就是说他这个他的痛苦是切实的，他的思想是找不着的。王鹤老师讲的高，这个就是中文的优点和缺点。他的优点是在于他在文学的描写上可以产生多义歧义。使得你它的文学的含量被增大，但是它在确定性的科学语言的规定性上面它就弱了，所以为什么经常做合同要一定要来一份英文合同，英文很准确。